你来听。 听到了吧？一打方向的时候就咯吱咯吱响。你猜这个问题啊？去4S店他们要收你多少钱？其实呢很便宜呢，也很好修，但是你去4S店动不动就大几百上千的。我做了13年的车子，我今天啊把我的经验啊全告诉你。第一呢，就打方向的时候嘎吱嘎吱响，你不要花钱去换什么方向机啊，你只要花个80块钱把减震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过减速带的时候嘎吱一声响。 你不要说花钱去修底盘了，直接的花15块钱把平衡杆胶套给它换掉，问题啊立马解决。第三的话，你在跑高速的时候有嗡嗡响，速度越来越快，响声会越来越大。你不要说去检查这发动机、检查变速箱，你只要花个100块钱把轮心的一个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四的话，你在掉头的时候听到咯噔咯噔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你只要花120块钱把外球笼给它换掉就 OK。第五就车。